1860年代全世界最大的两件事情，就是咱们的太平天国和美国的南北战争。曾文正公、李文忠公、左文襄公，再加个胡林翼，哪怕就俩，如果能辅佐洪秀全，那我猜整个形势就是倒过来。自从新闻里说男女平等嘛，太平天国这太可怕了，男女结了婚都不能行房，男营分男营，女营分女营，丈夫探望老婆只能站在营门外，俩人聊几天，亲嘴杀头。萧朝贵把他爸妈杀了，就因为他爸妈行房，他爸不行房哪来的萧朝贵？李鸿章就摆了个鸿门宴，大家都来吧，立了大功了啊，准备受封，然后来吃饭，吃饭直接就刀斧手全宰了。戈登这下不干，下战书要跟李鸿章决斗，拿着枪追李鸿章，要杀李鸿章。李鸿章都乐了，李鸿章上书给中央说：“这孙子还要跟我决斗，他太不了解我，但是我了解洋人，洋人就是什么样的啊，就是贪婪、流氓、假仗义，然后各种的装，多给些钱，多给些女人，然后多给点时间，这就过去了啊。”1860年代全世界最大的两件事情啊，改变了世界上两个大国，而且是震撼世界，人人都盯着看。全世界报纸报道的最多的两件事，就是中美两个大国打的两场大内战，就是咱们的太平天国和美国的南北战争，但是南北战争是彻底在1861年打起来，到1865年结束，太平天国呢是1850年代就开始干了好多年，到了1860年代进入到决战时期，其实我一开始不是舍不得讲，是我没想好，因为这么大两坨东西，你说怎么把它去讲？而且这两坨东西都是显学，这南北战争当然是大显学了，在美国汗牛充栋的各种各样的书籍、电影我从小就看南与北大电视剧以及飘这有关南北战争最伟大的电影各种各样的太多有关太平天国在中国也是大显学包括太平天国对它的认识也是一个改革开放以来的大显学，就原来说是有史以来最大的农民起义，然后如何革命性、先进性，到后来开始说，其实好像不是那么回事哈。说这个洪秀全有88个老婆，太平天国又如何愚昧腐朽落后，又开始转到这儿来，仿佛一瞬间批判太平天国又成了个显学。那于是大家其实从各方面了解的信息足够多包括太平天国里的这个王那个王，英王陈玉成中王李秀成所以我就在想，我找一个什么角度来讲这个1860年代这两场大内战。那想来想去，那我们还是硬来吧，直接对比。说实在的那之后这么大的内战在中国也没有过，美国就更没有过之前咱们讲过南北战争75万士兵死于疆场。根据比较老的官方数据以前一直都说62万战死，占当时全国人口差不多2%吧，按照比例换算到今天就是600万人战死但是后来修正了这个数字，尤其在2013年格底斯堡战役150周年的时候我看到美国大部分地方都修正了数字，说是75万当然也有统计说85万吧，但是反正我买的杂志看到的各种数据都已经修正成75万。美国从那时候到今天，所有的战争死的士兵加一块也没这多太平天国之前咱们1860年代说过两句那是两边杀，再加上各种各样的战乱饥饿疾病等等吧，减少1亿多人口那中国从太平天国以后到今天最大的内战，全加一起也没有死了1亿人所以这个两场这么大的战争，它的对比，我觉得有意思的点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思考。我觉得思考最重要嘛史实可以看书。我的第一个思考就是说，美国南方和太平天国在各方面都有很大的差距应该这么说，美国南方从哪个角度看它都肯定赢不了，因为它缺少了太多最根本性的东西。南方从人口上那比北方少太多，北方2000多万人口当时南方几百万人口里还有一半黑人，黑人当然不是帮南方打仗，南方也不允许黑人上前线，所以南方真正的白人人口就只有3几百万人，大概也就这样。那全面战争人口是最重要的因素之一经济上那南方跟北方在工业上是没法比的其他的经济都不重要，打起仗来工业是第一重要的，能生产枪，能生产炮能生产军服，哪怕能有战马，这个最重要。南方的经济全是种棉花经济这个棉花经济打起仗来其实没什么大用你卖棉花再来干别的，这已经来不及了。所以南方的工业大概是北方的10几20分之一
而且南方在整个宣传战上也不占很大的上风。南方宣传战主要就是说捍卫宪法给我们各州的自由，说我们原来就是依据各州的意愿组合起来的，那今天我们不愿意了，那仅仅是为自由而战，而没有指出北方到底王八蛋在哪儿。这个在宣传战上，大家为何而战，这个最重要嘛。所以在各个方面都不占优势的情况下，南方唯一赢的希望就是突然袭击，就是快刀斩乱麻，就是乱拳打死老师傅。俩首都离得还特近，李士满离这个华盛顿非常的近，赶快打，就有点像孔明的出师表。孔明出师表的意思写的就是说，长远下去蜀国是肯定不行的趁着这些精兵老将都还在，这个马上动手几乎南方就是很悲壮的上了前线最后当然是如所料的，其实全世界也没有人真的看好南方打败了。太平天国可真的不一样，太平天国当时当然也是南方但是中国的南方北方和美国南方北方是倒过来的。中国最繁荣发达的，当然当时工业都很弱跟美国不能比，但是南方好歹是有一些工业的吧上海是有一些工业的，当时的经济那江浙是最发达的人口更不用说了，那中国主力的这个精英人口地区就在太平天国能掌握的两广、两湖、长江中下游，就是华东地区吧。再有就是太平天国有能够煽动民族主义的强大的宣传武器，这个宣传武器就叫做驱除胡虏，恢复神州，这个是非常值得用的还有一个更实际的，就是这北方不但弱比南方，而且还被英法联军占了北京英法联军占北京1860年，大家想想1860年1861年的时候，正在南方决战的时候，这皇上给打跑了，皇上跑热河去了，还死在了热河，圆明园叫人烧了国库赤裸裸摆在人面前只不是咱们当年讲了英法联军没拿就是北方还有帮你一块儿打的。太平天国具备了几乎所有赢的优势，国际环境也好，经济、人口、宣传战、意识形态各方面都行，居然都没有赢。那出了什么问题呢？应该这么讲吧，这个太平天国的整个领导层最根本性的问题是没有精英的问题后来的问题都是果，因是由于没有精英导致把最有利的国际环境最后变成最不利的国际环境，把最有利的宣传手段意识形态这个武器结果变成对自己最不利的这个宣传武器，把最有利的经济占领了最富庶的地方，最后变成对自己最不利的，打的就是满目苍夷乱七八糟的地区。就是太平天国在整个的过程中，你没能利用当时非常好的环境把精英知识分子吸收进来我觉得这是他最大的问题当然也跟他的局限性各方面有很大关系。两广的客家人出身的这么一个政权其实当时他有最大的机会就是立即祭出这个意识形态武器，把汉人团结在周围就像后来孙中山反清的那些人，后来为什么能成功，也是吸取太平天国经验，把精英知识分子吸收在周围所有留日的学生、留欧的学生留学生们知识分子们全都团结在反清的周围，那清就大势已去这是根本性东西。朱元璋也是朱元璋如果没能团结当时的那些精英知识分子如果没有刘伯温，没有那些人，就光靠朱元璋老哥几个干，那是最多能当一个大草寇。刘邦也是刘邦如果没能团结张良、萧何这些人，那他还是不行。大家就想一个特简单的，曾左李胡，曾文正公，李文忠公，左文襄公，再加个胡林翼，这几块料咱们就别说都归了太平天国，就哪怕就俩，比如说李鸿章加一左宗棠，如果能辅佐洪秀全，那我猜整个形势就是倒过来的。你怎么在高歌猛进的时候，而且这个清朝皇帝都给打跑了，基本合法性都给打没了的时候，都没能团结你本民族的汉人，说那我给你不光是官爵的问题那我至少给你决策权我给你改革权我给你这个引领我们这个运动，我们这个国家，它是个国家嘛，已经叫太平天国国号都有了嘛，引领这个国家向前走的这个权利实现你的梦想真正的能够团结精英知识分子的这个领袖们，最重要的是说我要你们实现梦想，如何驱除胡虏，恢复神州我们都是汉人而不是说你们来给我当奴才吧，你们来实现一下我的梦想，那谁来那清朝是在最危亡的时刻祭出了这个最重要的武器，就是委你们以大权，实现你们的梦想就用你们的意识形态跟他们干
你就当两江总督啊，你就当江苏巡抚。最后不是两江总督的问题了，最后所有在前线的党政军民全部归曾国藩管，就给你这么大的权利。大家想想看，太平天国之前这些人都是干嘛的呀？这些人什么都不是啊。曾国藩也不是什么大官，回乡在那儿守丧那么一个人啊，剩下的就更别提了，李鸿章什么就更别提了啊，左宗棠以及湘军、淮军的最后扑灭太平天国的最主要的这些汉族领袖们的武装，那你们没能团结人家，没有笼络来人才，导致什么结果呢？咱们先说国际环境啊，在国际环境空前的对太平天国有利的情况下，有利成什么样呢？啊，英法联军咱就不说了，圆明园也烧了啊，本来应该用来打太平天国的军费也当了赔款赔给人家了。还有一个有利的国际环境是天主教啊。刚开始太平天国出现的时候，高举上帝大旗啊，高举圣经啊，当然那本圣经是一残缺不全、翻译的也不太好的圣经，那好歹它也是圣经的一个侄子吧。那慢慢的往前走的时候，也遇见了真的圣经啊，也就越来越修正了。那刚开始全国的传教士，包括上海那些洋人，非常兴奋呐。说你看咱们传教传成这样了，你想想看，这个传教士到乡间传教，偷偷摸摸建一教堂，他敢砸关公庙吗？他敢砸孔庙？敢砸岳王庙吗？他不敢呐。说啊，突然来了这个如狼似虎的啊，能征善战的大军，高举圣经啊，高举天父和耶稣的大旗，沿途把所有的孔庙一扫而空，见着孔庙就砸，道教也砸，这个佛教也砸，这个所有都砸，见着和尚就宰。说咱们这太幸福了。其实开始是营造了非常好的国际环境，当时去天津传教士还挺多，而且外交官也都去了，连将领都去了。英国驻上海的舰队司令叫 Hope 啊，也都去了。然后各国的这个传教士都要给我写信说太好了，咱们得支持他，他如何如何如何。在那个信息不发达的年代，闭塞年代，传教士其实就是各国的外交政策的重要的建议者之一。但是洪秀全有一个地方他不愿意改革跟放弃，什么地方不愿意改革呢？我是耶稣他亲弟弟，我是上帝的二儿子，而且还专门说了我们是三个爷，这也挺逗的。因为他最开始看到的这个残缺不全的翻译的这个叫劝世良言，实际上是一个半吊子的这个教徒叫梁发，大家听这名字啊，梁发先生啊，这个用半粤语这个半汉语摘了一些，因为他觉得圣经那大部分东西中国人看不懂，所以就从这里摘了一些东西。这个上帝的名字叫什么？叫耶和华。爷啊，这洪秀全一看爷这个事儿很重要啊，这耶和华是个爷，耶和华这个叫耶稣啊，也是爷。人想我也要当爷呀啊，所以就是说我们爷儿仨，哎，就跟咱老说北京人说谁敢惹咱爷儿俩这个。于是他一开始在广西这个最偏僻的紫荆山区客家人等等啊去传教的时候，他其实是靠着是我们爷儿仨这事儿来说的啊，我有一哥一爸啊，都特棒，只要你们跟着我走，我爸保佑你们，我哥保佑你们。但是革命的时候，意识形态要经常的改变，根据革命的这个潮流去改变。咱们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建国，这个革命从红军时代宣扬那套苏维埃，到后来宣扬民族主义抗日，再到后来新民主主义团结所有的统一战线，就是在不停的修正嘛。如果我们在红军时代一直就抱着苏维埃武装保卫苏联，我们就是苏联一分部，那你是胜利不了的。洪秀全这到最后也不改这事儿，因为他老觉得我只要改了说，最后说我不是耶稣他弟，那我这最开始的合法性就没有了。那你可以说最开始这个宣传是冯云山干的，冯云山就是王明，他就是左倾机会主义。现在我们修正了啊，这个我们都是上帝的信徒，他不啊。实际上他忘了一个事儿，他真正能在紫荆山区把教传成功，他跟冯云山俩人，以及真正这些人跟着他走，不光是贫苦的这些底层的客家人啊，烧炭的工人啊，杨秀清，最贫苦的这些什么萧朝贵等等。客家人富人也跟你走了啊，最后人家韦昌辉把家都卖了啊，人家是一大地主，大富人石达开家也不要了也跟你走。其实最重要的不是你那个上帝爷儿仨，是你团结客家人，是因为客家人被本地人欺负啊，客家人叫来人，跟土著人就是所谓的本地的汉人，天天械斗啊，叫土客械斗啊，本身就是没有人团结客家人，客家人觉得自己被欺负，赶进深山只能靠烧炭等等。那来了一个人，你不管用什么宗教吧，你跳大神也好，你干嘛也好，你把客家人团结起来，械斗的时候不怕你。官府当然是支持本地人的了，那客家人总是被官府欺负。那有一天，咱们居然把官府的人杀了，好，
柯家人扬眉吐气，柯家人跟你干，就打下永安，继续高歌猛进的时候，到了长江流域，就他改弦更张了一点。改弦更张一点是什么呢？就叫驱除胡虏，恢复神州。但是这个祭出民族党大旗时候有点晚因为您已经杀了真的不少人了。政策一定要配合着意识形态。如果你开始就想好了这个，你就对汉人说，凡是汉人解辫子就可以，凡是满人杀个一干二净。你来这个也行，您这一通大杀一会儿屠城了一会儿这那的，最后说驱除胡虏，恢复神州，已经有点晚了。就是因为没有多少精英知识分子帮他，应该说他原来身边还有一个还算精英的人，就是冯云山最开始其实就靠冯云山传教，冯云山团结大家，但是冯云山正好是这一路北进的路上第一个被打死的最重要的人，所以我觉得这有点命的原因冯云山如果一直在他身边，那其实还好得多，但是冯云山先死了剩下的都是俩装神弄鬼的，一个装上帝的，就装他爸的杨秀清，一个装他哥的萧朝贵。你看这哥仨就我们爷仨就是往前打。多说一句，这杨秀清这个和萧朝贵他们的关系特别复杂，特别有意思不是简单的说我是天王你是东王他是西王。他们仨什么关系呢？最开始入教的这个冯云山发展的这烧炭的杨秀清，杨秀清原来不叫杨秀清是赐名秀因为洪秀全这个名字最后能我赐给你秀，这个已经是很厉害了后来李秀成也是赐你改名你有这个秀这个字在里面但是中间经过很多艰难困苦，中间这个洪秀全又回家了，老婆孩子在家，然后坚持战斗的就只有冯云山的紫荆山区，相当于井冈山时代吧有跑回家的，然后有坚持的，就冯云山被官府抓了，这个时候谁来挺身而出就像这个南昌起义失败了，谁来挺身而出？朱德。当然咱们朱德咱们不一样，咱们都有坚定的信仰，那个时代的没什么信仰，就是只有这么一上帝，模模糊糊听说上帝耶和华，于是怎么把剩下这人团结起来去救冯云山呢？就突然杨秀清跳大神，就我是耶和华我代表上帝说着客家话，然后跟你们说，然后如何如何，大家说上帝显灵于是就团结了大家，在最危亡的时候，萧朝贵在旁边一看说，哎呦，这招其实挺好的，你这一上身就是耶和华上身了，那我也来吧。萧朝贵也来了，也不行了，说你怎么回事？说我是耶稣上身于是这爷儿俩都来了。等洪秀全回来呢，洪秀全也不能否定这个事儿，因为你要否定等于否定自己的宗教否定自己传教这东西，所以洪秀全只好默认了。其实洪秀全跟冯云山心里明白，说你们哥俩这干嘛呢？但是为了团结大家，那时候弱小嘛，那于是就默认了。那在太平天国最开始的时候，每一次打了败仗，每一次这个不够团结的时候，都得靠这哥俩就杨秀清不停的出来耶和华来了，耶和华来了，说大家说哇，再团结起来，再接着干吧。说没事，天兵天将马上就来，萧朝贵但是萧朝贵路上又给打死了，还没到革命胜利到南京，就剩杨秀清，杨秀清这个人，你想想他怎么能否定自己就是上帝这个下凡呢？他不能否定，因为否定这个他的地位也没有了，所以洪秀全也不能否定我是耶稣的弟，但是洪秀全心里这个后悔说我怎么上来就定位成这个耶稣他弟弟了呢？结果俩人都到天津了，就出现了什么情景呢？就说这个东西越来越没有向着正确的方向去，就是经常晚上杨秀清喝多了，就耶和华上身，说传我二儿子过来，我要跟他说一句话。洪秀全叫七行到卧榻前，跪着到卧榻前，我是天王您是东王，我是万岁，您是9000岁，可是到这您一喝完酒，您就成我爸了。杨秀清越来越膨胀，说痛斥一顿洪秀全，然后甚至要杖他，就来劲了，你知道这个贫苦烧炭工人有点没分寸。然后洪秀全只好说：“哎呀，那个爸，那个我错了，如何如何。”然后到天亮了，杨秀清酒醒了，一听觉得昨天晚上是不是有点过分，然后再自己又跑到天王府跪着进去说：“昨天晚上发生了什么？我是上身了吗？我不知道洪秀全只好忍着说：“没事没事没事，昨天晚上不是你跟你没关系，是我爸跟我聊天那是我跟我爸的事儿。”但是这事儿弄下去，这心里不舒服于是才爆发了。其实天津事变完全是意识形态的问题，天顺不是那个权力有多大等等等等。其实当时众将权力也还可以，杨秀清，而且说实在的，虽然冯云山他不如，但是治国也还行这个李秀成后来被俘以后写的7、8万字那个李秀成自白书里，对杨秀清居然还是夸的
啊，说杨小清治国的时候还是井然有序的啊，只不过你一个人有点能力治国能井然有序，您就 CEO 想当董事长呗，就想干这事儿。那董事长在宫里头虽然一堆女的啊等等啊，这个确实也挺幸福啊。开始的时候黄孝全头几年到了天津啊，也确实说就你管吧，我也不管了，就是好几年都没发过一个诏书啊，也不爱出宫啊，除了被这个东方杨小清传过去说就我是你爸之类的话，就在宫里待着了。但慢慢觉得不行了，其他的王开始不干了。韦昌辉就说：“你看他那个上身啊，我就不多说了啊。”黄孝全心里当然明白啊，说但是他啊，居然上身说他要当万岁，他想当万岁的时候他怎么办？他说：“哦，野火华来了啊！”说：“哎，儿子，我得跟你说一事儿，你那个杨秀清。”啊，当9000岁低了，他也应该当万岁。黄孝全心里就开始说：“哦，那这事儿我得想想。”这才有天津之变。天津变咱就不讲了啊，谁都知道，就大杀一通，啊，太平天国的这个前期的主力老将屠杀殆尽，然后才进入到第3条，就是叫普世价值。啊，这普世价值的时候已经很晚了，就是咱们这儿要说一个叫洪仁玕的人啊，洪仁玕其实是太平天国后期重要的一个人，咱们历史书里也写了2笔，就是写他资政新篇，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的机会，如果真的能用他的话，啊，因为洪仁玕在香港待很多年，他原来跟着这个洪秀全一块传教，他俩一块读的那个梁发的那个《劝世良言》，啊，后来洪秀全去革命啊，他就没去，留在清远教书。后来听说革命成功了，他想去找去了，结果找来找去没找着，于是就去香港。他在香港待了好几年，英文很好，当然是香港英文啊，而且是师从罗孝全呐等等这些正儿八经的英美传教士，然后最后。大家都撺掇他说：“你再去找找你哥去吧，也许我们这个传教事业因为你就成功了，啊，传教士都怀着使命感嘛。”于是他最后都到1859年了，然后最后找来找去找到了黄孝全。黄孝全那时候正好内外无人啊，东王也死了，史达开也走了，开头几个王就全没了，然后自己这俩哥哥封他什么王也没用，满朝文武不服，然后搞得一焦头烂额。啊，自己也没什么能力，一看哇，你来了，你都干嘛去了？说我在香港如何如何，我还会说英文，然后这个我给你带了正经的圣经来，等等等等啊。于是洪秀全说好，我委任你，啊，委任你，咱们就开始干吧。后来就变成干王，就是因为他封了干王，这个在外领兵大将全体震怒，洪秀全才被迫封了李秀成忠王啊，陈玉成英王，然后后来才越来越多封了辅王、什么侍王这那的，啊，但是。领兵大将最后说他不出去打一仗，我们就不听他的啊！最后洪仁玕被逼带军率军出城去打什么江南大营，这不是胡闹吗？洪仁玕这辈子就除了念圣经没干过别的事儿，但是他真的写出来了一个资政新篇，啊，资政新篇里面条条款款，就是办学校，就是办铁路，就办工厂，然后办现在的经济，办银行。啊，办所有他在香港看到的，除了三权分立，因为在香港是殖民地，他没有看到那些东西，其实就是明治维新，其实就是戊戌变法，啊，但是他比明治维新早了10年，比戊戌变法早了40年，但是内外条件这时候已经又不具备了，啊，为什么不具备了？因为他1859年的春天才到了天津，洪仁玕早来3年，其实完全不一样。这个时候大家把历史这么一想啊，英法联军已经在大沽口了。啊，等到这个时候，洪仁玕准备跟外国人结交，说大家来的时候，国际局势发生了变化，那就是清政府签了北京条约，啊，清政府给了5口通商，啊，给了汉口，给了这那，这个人都是这样嘛，突然有东西装兜里了，每个人在思考，就是说，你这儿还没靠谱的东西呢，合约还没给我签任何东西，虽然我去了几个人跟你聊，但是呢，你只是表一态，说欢迎大家经商。啊，确实，洪仁玕表都是这态，欢迎大家传教，欢迎大家办学校，欢迎大家经商。问题您没给我有任何具体的条款，但是人家那边呢，这给了我一个具体的东西，那我是不是就得维护一点我已经装到兜里的利益？就是汉口已经是我的了，要办租界了，是不是你就别打了？啊，上海这个你就别打了啊，这儿你也别弄了，那儿你也别弄了。再有一个更重要的，就更遥远的了，蝴蝶效应，就是马克思、恩格斯2位革命导师。洪秀全是没听说过的哈，但是也对洪秀全起了相当致命的打击。就什么致命打击呢？当时你看英国重要的市场啊，印度大起义完了，这刚把印度给镇压下去。美国是英国最重要的原料来源、棉花来源和这个工业产品出口市场。啊，英国费了这么大劲打开中国市场，要卖东西等等，结果2国都打起内战来了。啊，对英国来说，当然首先考虑的是美国南方了。为什么呢？
南方是英国的最重要的原料产地以及消费市场，北方是英国最大的竞争对手，因为北方也在工业化嘛。北方的最主要的目标就是替代英国进口品，自己生产的一些工业品。所以英国怎么可能支持北方呢？北方还想跟英国抢棉花呢。北方说我南方棉花你别卖给英国了，你卖给我吧。英国只好涨价，最后英国买南方棉花价钱是北方的3倍，所以南方就不卖给北方，那也是各种冲突也其中的原因之一啊。英国实际上是承认了南方的，而且还给南方造了铁甲舰。那个时候的铁甲舰大沽口炮台外边还没有呢，给美国南方造了铁甲舰，打了海战等等。英国当时正准备全力支持南方消灭北方。咱们刚才说南方没有别的赢面，突然袭击是一个，再有就是如果有英国强大支援的话，有可能还能打。但是这个时候，经过了1848年工人阶级革命的欧洲工人阶级，在马克思恩格斯带领下是觉醒了。工人阶级当然说支持全世界工人阶级，坚决反对腐朽的奴隶制度。于是英国工人阶级爆发了大抗议、大游行，坚决反对政府，反对议会支持美国南方。这英国没办法，英国是个民主国家呀。这民主国家一想，这工人阶级这么大的反弹，那咱就议会也不敢来劲了，然后说那咱们就收敛点吧，咱就别支持美国南方。英国不敢公然支持美国南方，这件事儿就已经注定南方肯定失败。失败了，那就全力经营中国吧。于是开始目光转向中国，一看中国那儿额尔金伯爵签了协议，拿了赔款，五口通商等等各种条约签了，那保护条约利益吧。于是英国其实开始是中立的，而且大量的舰队司令什么外交官等等是对太平天国有很大的那种打算支持的。这个时候2个原因都出现了，一个就是传教士到了天津以后，发现你不是真的教徒，你是异教徒。洪秀全把真的圣经拿来以后，自己亲自做了无数的修改跟批注，严禁真的圣经在天津在太平天国发行。说当时吹牛这不能给揭穿，洪仁玕也没办法，我哥哥天王要改圣经，结果改来改去发行了那个圣经。那西方传教士一看说您这什么玩意儿，这不行啊，得听我们的。洪秀全说不行，不能传你的教，要传我的教。传教士于是这就已经反过来了。而且最重要的传教士罗孝全，等于洪仁玕的老师。罗孝全是最支持太平天国的，在上海替太平天国游说，恨不能募捐去了，然后就到了天津，还任职了老师，当了学生的翻译兼秘书，然后帮他最后做了很多很多的事儿，就是想把他这传教这事业弄下去。就让他大吃一惊的是，深受香港式的西方教育的，写出了资政新篇的。以这个现代人自居的洪仁玕，居然到了天津，没2年，自己已经腐化成什么样呢？不但是住在大王府里，而且那时候传教士形容他那王府大而黝黑。王府这个大门外头，一个 block 2街角，一个街角有一个乐池，今天说法叫乐池，其实就是那时候就弄一大亭子，然后在里奏乐，2班子轮番奏乐，24小时大概只有20分钟没有。就睡觉时也得听听音乐，起来永远有这个仙乐伴奏。而且洪仁玕干了一件事儿，本来你搁那圣经人家就已经够烦的了，他居然在震怒之下亲手斩了罗孝全的一个佣人。这件事儿可把罗孝全吓死了。你想这一西方传教士，相当于咱们说的大德高僧吧，突然一看你原来是我学生，你跟我学的一切的圣经里写的仁慈宽容等等等等，你居然当着我的面亲手砍死了我的仆人，而且开始其实就洪仁玕就骗了他，说见天王说不跪，说因为我是上帝子民，只向上帝跪，说那就不跪，同意不跪了，那就来吧。结果远远进了宫，刚看见天王那么老远在那上头坐着，洪仁玕突然在旁边大喝一声：“罗孝全跪下！”罗孝全也是因为周围那刀斧手太威严，只好跪下了。所以这洪仁玕接受了这个西方的那些东西，最后发现只是表面上一浮层。所以这俩事儿加一起西方人一来一看，你这不靠谱，你不是真的我们十字军，你要是真的十字军，那我们就当然支持你。第二，再加上整个这个英国的这个政策的变化，最后英国政府下令驻中国的所有的这些英国的军队、军事力量，包括武器、贸易等等等等，全面倒向清朝。大家知道华尔刚开始组织这洋枪队的时候，还被抓进去关在人租界的监狱里呢，说你干什么去了？我们这西方人都中立着呢，谁允许你组织洋枪队谁允许你去跟太平天国打仗呢？你违反了我们的政策。当然再加上在美国还有点
屁股不干净啊，什么点事儿，还把这华尔给抓起来了。啊，紧接着就政策来了，不但把华尔放出来，而且还给予大量的这个武器啊弹药。当然，太平军武器弹药当时也已经不差了啊。这个南北战争是世界历史上第一场现代化战争，那动用了大量的现代化武器，啊，于是这边形成了一个大市场，就全球武器走私贸易市场。这么多的枪炮，全世界产的，啊，既可以卖到这个美国南方去啊，也可以卖到中国的太平天国来，或者卖给清军。啊，于是我找来找去，找到了一份很有意思的资料，我给大家读一串数字啊。美国公司啊，1862年卖给太平军的军火如下啊。美国的军火公司在美国觉得价钱低，跑到这儿来了啊，远涉重洋。大家可以想想，就是片里面的白瑞德，那就是一武器大走私商。这个一笔卖给太平军2783杆滑膛枪，66支卡宾枪，4支来福枪，895门大炮，484桶小桶火药，10947磅炮药，18000发子弹，以及3113500个雷管啊！大家可见这个整个这个武器走私啊等等到什么地步。但是清朝是完全被支持的，太平天国只能靠走私，而且靠走私的时候还得经常看这个西方人脸色。最后就变成什么呢？本来陈玉成、李秀成已经说好了收复武汉，把整个长江流域再贯通啊，结果快到武汉的时候，陈玉成大军先到，而且武汉当时城防空虚，结果就是这个英国公使啊，这英国公使出现过很多次了啊。在咱们讲火烧圆明园的时候，他就是去跟曾根信谈判，然后被曾根信抓起来了，然后关了几十天，随从被打死好多。他就是一个在广东海关、在广东13行长起来的一个中国通，啊，最恨中国的就是这种中国通，啊，他是这时候又出场了，啊，他也来过天津，这个时候他跑到陈玉成大营去了。啊，他的回忆录特别详细的记载了大营里边什么样啊，少年将军陈玉成风姿卓越，然后就问他说：“你们英国人什么态度？”说：“英国人我们就这一态度，汉口已经成了英国租界，我们签了条约，你要进攻汉口，那英国的长江上的所有的军舰就跟你拼了。”陈玉成说：“那不能进攻汉口，那武昌呢？武昌不是你租界。”说：“武昌也不可以，武昌离汉口太近，就一江之隔，你也不能进攻武昌。我建议你打安庆。”我建议你打芜湖啊，给你分析一通啊。如果你这么干，我们就可以这样。陈玉成是很年轻的一个将领，结果居然就被这个英国公使给忽悠了。最后居然在太平军最占优势的江南江北大军围攻武汉，而且一鼓一定能下。大家知道南京跟武汉，你失一个就必失。中国自古以来，你看这个刘备失荆州也好，失荆州实际上就失武汉这一块啊，这个就没办法了。那东吴也好，东吴必须得全有；东晋也好啊，南宋也好啊，南宋大家看到蒙古大军南下等等，凡是以长江为界，企图进占全中国的南方政权，最起码的一个就是武汉跟南京必须全在手，啊，你才能打。啊，所以这么好的机会拿下武汉，结果因为这个帝国主义分子一捣乱，陈玉成最后就动摇了。陈玉成一动摇，就冲着安庆、芜湖去了。安庆、芜湖离南京多近呐！你想想，你拿下安庆、芜湖，你还是这么大点地儿；你拿下武汉，整个长江中下游全是你的，啊，结果没拿下。对外总得有个港口吧？上海不敢动。李秀成大军都到了上海外围了，最后也是因为上海大家出来谈判。啊，不是简单的洋枪队打退了李秀成啊！李秀成的军队不但洋枪洋炮，自己也有外国人建的洋枪队，两边都有雇佣军。白奇文就是原来华尔这个副官，后来就投了太平军，也是因为这各国出来跟李秀成说你不能动上海，啊，上海一动，那所有的人都跟你拼命了，啊，于是就不敢动上海。到宁波都攻下了宁波了已经，啊，最后英国舰队陈兵在宁波海外，说宁波是我们的通商口岸，你必须退出去。于是太平军又退出宁波，丧失了利用国际环境的最好的时机啊！讲一个特别小的小故事，就说明这个国际环境这个丧失啊！这国际环境不光是外国人，还有当时中国第一个留学生叫荣闳啊，这个人今天现在中国很有名啊，他就跟孙中山的故乡，他也是香山人，香山是因为孙中山改姓叫中山，那所以就少年的时候就被传教士带到澳门去读书，然后又去美国耶鲁大学毕业。他的英文之好，他在耶鲁大学每年这个英文比赛这个作文，他连续2年得第1名，就这样一个精英海归。后来的所谓的第一批留美幼童，就是荣闳游说了政府带到美国去的。啊，才有了什么后来的詹天佑啊，什么这些人。
他刚开始回国的时候，连他在西方看了报纸杂志，他也觉得太平天国是可以先去的。大家记住啊，荣闳回国先去了天津，说明当时太平天国在西方在整个这个意识形态斗争中并不弱。荣闳先到了天津，见了洪仁玕。你说荣闳跟洪仁玕有太多这个共同语言可聊了。荣闳也能说英文，洪仁玕虽然说到香港味儿的英文，但是英文也还不错。然后聊起纵论国际局势什么，俩人还都挺好。但是荣闳观察了一圈，最后没有留在天津。当然了，我觉得可能海归小小义气也占了一点比例吧。就海归是什么心态啊？咱们现在已经越来越多的海归啊，这个来了。海归的心态就是说，咱俩先盘到我是耶鲁的，你得是哈佛的。洪仁玕其实比荣闳大不了几岁，大概大6岁吧。然后往那一坐，说你是哪个学校？我耶鲁的。你呢？说我是香港那个跟着传教士也学的野路子，我没上过这些名校啊。那荣闳心里就首先已经就有点那个，那心想那是不是应该听我的呀？那我比你更懂这些事儿啊。然后紧接着就看到这个，你用金的玉的章，然后给荣闳刻了一木章，说你快到我帐下来啊，你到我幕僚中来，这个如何帮我干事儿。荣闳就当时就说把那章推一边，我先跟你约法7章，你听了我的啊，我才能留下。其实那约法7章看了看，也就跟那个资政新篇差不多啊，也无非就是学校、邮局、银行什么铁路、轮船，也就这些东西。啊，说你先听我这个7个，洪仁玕也没说不听他的。洪仁玕说，那我们研究研究，啊，因为洪仁玕至少自己不能全做主嘛，那还得跟他哥商量商量嘛。啊，再来找荣闳已经走了啊，荣闳一看说这个不像是一个能成大器的政权。荣闳走了以后找谁去了呢？曾国藩。我说这场景啊，大家就会觉得特别有意思，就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曾国藩会说英文吗？不会啊。但是曾国藩有一个好处，就是他没听说过耶鲁大学，啊，这你所有的优势就没了。海归的优势是什么呢？说我耶鲁的，那我哈佛的，我 MIT 的，我都不知道，没听说过有这些东西。但是我是曾国藩呐，我统帅大军，长江沿线南方所有省都归我管，啊，曾国藩而且比他大10好几岁。曾国藩这种天天信着王阳明，啊，这种自我修炼导致这个人的气场。是一个香港来的小小的洪仁玕完全不能比的，啊，曾国藩就采取了一条，特简单，我也不跟你说英文，我也不跟你盘道，我就不说话，我就看着你。荣闳这刚开始还吹牛逼呢，说啊这个耶鲁如何，曾国藩就这么看着他。10分钟以后，荣闳已经慌了，就快说不出话了，完全被曾国藩那个气场所降服。最后说，大帅，我也不说什么了。您说您让我干嘛吧，我就去干嘛去，我为大帅鞍前马后啊。最后曾国藩看着荣闳说，这样吧，你不是吹牛美国你多熟吗？这样我给你笔钱，你到美国去买一工厂回来啊，给我造洋枪洋炮啊，西洋那些东西你别跟我聊，我不想听，我只要洋枪洋炮洋船，其他的我都不要，你要干就干，不干滚。我干，赶紧拿了钱拿了章跑美国去了，替曾国藩买工厂去了。你就可见这个意识形态是一方面啊，执行意识形态的人更加重要啊。你是一洪仁玕坐那儿，你这意识形态再先进也没人听你的，我意识形态再落后，我曾国藩坐在这儿，曾文正公，人家就觉得我堂堂正正，人家就觉得我是正统。这就是我说的这个两边的这个宣传战啊，是倒过来的。太平天国先说宗教，到长江流域发现这传教不行，于是祭出民族主义大旗，驱除胡虏，恢复神州。最后完了怎么办？最后祭出普世价值。什么叫普世价值？就是资政新篇，就是资政新篇里说男女平等嘛。虽然太平天国这个很不平等啊，这个天王自己就有88个老婆啊，然后这个太平天国这太可怕了，男女结了婚都不能行房，这个专门写着说革命胜利同房。啊，于是这个男营分男营，女营分女营，男女确实平等，女的也得干活，修战壕啊，干这那。丈夫探望老婆，只能站在营门外，啊，俩人聊几句天啊，亲嘴都不行，亲嘴杀头。萧朝贵把他爸妈杀了，就因为他爸妈行房，他爸不行房，哪来的萧朝贵啊？他不管，说你违反了我们太平天国的这个条例，你们俩同房，把自己爸妈杀了。就这么一个，当然了，中国这是两边都腐朽，太平天国其实比清朝稍微先进一点点。
我其实不太同意大家现在翻案太平天国，把太平天国说的一无是处啊，把太平天国说的简直就是跟皇朝似的，那还不是。太平天国至少有洪仁玕在，有李秀成在。洪仁玕主内，李秀成主外的时候，太平天国是有新气象的。李秀成至少比清朝满族的那些将领要先进得多，啊，思想开放得多，也愿意跟洋人谈判。洪仁玕至少比你的朝廷的那些满族的那些乱七八糟保守的那些人强吧。所以太平天国在总体上实际上比腐朽落寞的清朝还是要稍微先进一点，没有今天说的那么落后，当然也没有过去说的那么先进啊，耕者有其田，男女平等等等。我们的历史教科书里写的仿佛太平天国是执行了资政新篇，但是他晚来了3年，早来3年是可以执行的啊。当然其实以洪秀全的保守最终也不会真的执行啊，但是他来的时候1859年1860年已经江南江北大营把天津围住了，所以在整个这太平天国政策就是打仗第一位，就先军政治，再好的东西只是个蓝图，最后这个资政新篇变成了一个宣传，这个宣传就叫做普世价值宣传。所以太平天国是3次宣传的转变。曾国藩这儿的宣传或者清廷这儿的宣传是倒过来的，上来先提出普世价值，这基本普世价值就是什么？我们是一个和平的国家啊，我们是有合法性的国家，然后突然来了一堆盗匪，我们要维稳，这个是第一位的，这个是最基本的普世价值，就是人民要过正常的生活，这帮孙子来捣乱啊，先记出这个。结果等到这帮建国了啊，自己也记出了意识形态大旗，自己也是一国家的时候，曾国藩想了一招非常聪明的招啊，因为对方记出来民族主义大旗的时候，曾国藩心说我也是汉人，你记出驱除胡虏，那我怎么应对？曾国藩写了讨粤匪檄，粤匪先把你规定成你跟我不是我族类，你别给我来什么你宣传你的驱除胡虏，我宣传我的，你是粤匪，你跟我语言也不一样，你跟我文化也不一样，你是粤匪，我们是中原地区的汉人，所以我们跟你不是一个族类，我们一定要跟你干到底。最后曾国藩记述的其实是宗教大旗，我们中国世世代代是儒家传家，孔孟传家啊，我们世世代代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这就是我们中国华夏。你们那叫什么野火华，你们那耶稣，你们洋教正好赶到什么时候记出来呢？火烧了圆明园啊，大家对洋人那个恨呐，说你看洋人来烧了我们圆明园，洋人又签了不平等条约，洋人又曾国藩把这事儿给抓住了，说你看太平天国就是洋教，就是洋邪教啊，这些人就是洋人的走狗，这一下记出来，这个宗教武器是很强大的。所以曾国藩的整个的这个意识形态宣传和太平天国意识形态针锋相对啊，但是倒过来的，最终太平天国记出了最不被中国人民接受的叫普世价值啊，曾国藩记出了最被中国人民接受的叫做洋人和中国啊，这个事儿最后就没办法。所以在这个整个这个宣传意识形态战争中，太平天国完败，曾国藩完胜。当然是曾国藩完胜，不是清廷，清廷是没办法才放任这个曾国藩说啊，我估计清廷那帮满族大老爷坐那也生气，说啊，你们天天说你们中国华夏如何如何，我们这关外来的满族这算了，这国家危亡不跟你聊了，你先说吧，你爱怎么说怎么说，仗打赢了再说。所以曾国藩非常聪明，曾国藩是文武全才的少见的这种啊，当然了，也没有蒋介石觉得那么好啊，曾国藩也屠城，也增剃头，然后等等等等。64年、65年，太平天国也失败了，是美国南方也失败了。大部分的太平天国将领被俘以后都是被凌迟处死的啊，包括石达开等等。石达开表现出非常大的英雄主义气概，因为凌迟处死都是先这脑门上横着划一刀，把这个头皮耷拉下来遮住眼睛，省得你自己看见嘛。然后石达开主动走到清军大营去的嘛，等于我自己来投了，最后还剩这千把人，就让他们活下来就行了啊，我们自己甘愿受刑凌迟。他那哥们儿还叫唤一声，石达开特别镇静地说，你也不用叫，说如果他们落在我们手里，我们也会这么对付他，所以这都是应该的，就坦然受刑啊。大部分人都是凌迟的，但是唯独李秀成不是，李秀成从被俘到被处死一共就16天。曾国藩跟李秀成长谈之后啊，李秀成开始动笔写这个字数，大概就写了10天左右，平均每天写了7000字，虽然文化水平不高啊，但是李秀成还算是被俘里边最忠心的一个，虽然里边写了
如何再去招抚太平天国其他余部，因为太平天国还有强大的余部嘛。天津被占领以后，李秀成的堂弟也是太平天国后期主将李世贤，还是带领大军到福建，最后余部几万人还渡海去了南美去挖鸟粪去了，还参加了南美的这个太平洋战争，怎么招抚他们也献了策。但是李秀成的自白书里，我觉得还是挺感动的，他依然还称天王，而坚信天王是上帝的儿子。坚信天王做的那个梦，依然管清军叫妖，就是李秀成还是铁骨铮铮。所以后来批判李秀成文革的时候，是我特别不理解。文革大革命说，戚本禹在历史研究上发表了一篇文章，叫《评李秀成自述》，这里面专门提出来就忠王忠不忠的问题。毛泽东看完了以后批了16个字，叫白纸黑字，铁证如山，晚节不忠，不足为训。忠王李秀成自白书里写出了太平天国很多弱点、很多缺点，那就说你忠不忠？毛主席这一句话说完，好，学术界就把忠王批得一塌糊涂，后来干脆把忠王从太平天国历史上给抹掉了。但我小时候看的太平天国小说书，只有英王陈玉成，没有忠王李秀成，就是这一句晚节不忠。我觉得忠王是忠的。说一个很有意思的事儿，太平天国是显学嘛，然后这个各种大师罗尔纲等等研究了很多年。当然是在这个各种政治影响下然后终于改革开放了，说大家把这个历史学者都集中起来吧，研讨太平天国，研讨的眉飞色舞，说了半天口沫横飞。最后有一个人问了一句话，说在座所有历史学家有人看过洪秀全和洪仁�干最开始拿到那本《劝世良言》吗？梁发那个，所有历史学家面面相觑，没有一个人看过。关于那本书到处都是临时在那个大会上去印那本书，印完了以后发给大家，麻烦大家先回去研究一下这个洪秀全是怎么来的。他就是看了这本书，居然没有人看过，为什么呢？因为那个时候的历史研究大家都在研究阶级斗争为什么阶级斗争阶级是怎么被压迫，然后怎么反抗，没有一个人真的从人内心深处人的动机去研究历史所以就没有人去关心说洪秀全怎么从一个普通的落地秀才，一个私塾教师，突然变成了上帝的二儿子，他怎么能传教，他怎么说服大家，就没有一个人看过这本书。这个太可笑了，想起来可见我们当年历史研究是多么的偏这个洪仁�干你是弟弟虽然是族弟你也不是靠百战成名，你当干王。洪仁�干被俘，虽然凌迟之前在南昌也写了文天祥式的诗，但文笔没有文天祥好也说自己文天祥，但是洪仁�干的自白里管天王叫伪天王。洪秀全的儿子这个洪天贵福这名字够怪的就不说他名字的来历了。总而言之，他们太平天国里有各种各样复杂的礼仪太平天国的避讳是比全中国有史以来所有的封建王朝还要避讳的多。不是光避洪秀全，一般的皇帝登基就是你避我的名字就完了，李世民你给我避了就完了。他不，这个所有的王的名字都得避，洪秀全、杨秀清、冯云山、萧朝贵等等等等，所有叫这些名字姓都得改。最后连王都得避，说为什么？因为我们是王天王、东王、西王，所以所有姓王的都改姓汪了，也许有改姓狂的不知道真的假的。总而言之，那个避讳一塌糊涂，就非常非常腐朽。最后洪天贵福被俘说了几件事，我觉得挺有意思。说我88个母后，我妈是第二。大家还说为什么你妈是第二？你妈不是那原配那赖氏吗？说因为我爸这个是被他的爸爸。就是洪秀全做梦见见着他爸了，然后许配给他一个天使，那是正宫。正宫皇后是一个从来没出现过的一个女的所以这个右天王的妈妈其实是老大，但是在宫里排老二。我觉得这事儿挺有意思。然后他说，我其实最想干的事儿不是当右天王，我想考秀才我能考上秀才，但是我一看他那自白书里写的那错别字之多，然后那语法倒装就胡说八道，完全考不上秀才。然后据说主审官还曾经申请过，说要不然让他考一次秀才试试。上方说你别闹，这太平天国还有余部，右天王如果活着，别考秀才，只要知道他活着，就还有人继续闹，马上凌迟。所以右天王也凌迟了，他在自白书里管他爸叫老天王，洪仁�干管他哥叫伪天王，李秀成叫天王，所以忠王是忠诚的。天王祠再讲一个小故事，特有意思。天津被围完全无粮李秀成就上书说让城别走，咱们就去别的地方，咱有的是根据地在其他地方天王说没关系，我是上帝的儿子，我是野火华的儿子，大家可以吃一种叫玛纳的东西
啊，这玛纳是什么？全城人都不知道。这玛纳就是圣经里写出埃及记，这个摩西带领以色列人到了这个西奈半岛的时候，停了好几年，没吃没喝，对吧？最后天降玛纳。这玛纳是什么东西呢？有科学家说是一种植物啊，什么？我在以色列问人家说玛纳什么东西，我们那导游说玛纳可能是一种鸟。总而言之，大家也不知道圣经里说这玛纳什么东西。但是洪秀全已经彻底疯了，下令全国人民吃玛纳，啊，说反正上帝会给我们玛纳，啊，我带头吃，他也不知道玛纳是什么。于是自己在宫里头尝点野草，做成一个草团自己带头吃玛纳，给吃死了。对比太平天国没有掌握到精英人才，当然这是我看太平天国觉得最大的失误啊。后边的失误都是因为这个，但是南北战争又不一样。南北战争是南北都是美国精英，啊，这个大家看电影以及看各种各样的资料，咱们之前讲美国时候讲到罗伯里将军、西点军校长。这个南北战争实际上是美国精英阶层分裂了，北方政治家，林肯没上过大学，但是大部分都是哈佛、耶鲁这些名校生。其实南方最开始还稍占优势，但是因为咱们之前说，南方在整体上、人口上、经济上以及后来的国际环境上被马克思恩格斯一闹，这个占了太大的劣势。所以南方虽然精英很多很强，但是整体实力差太多。啊，当然是最后失败了。失败的原因有几条跟太平天国很像，我来说一下这两个失败共同的几个原因啊。首先一个原因就是共同都不是中央政府啊。当然了，美国还好一点，美国是不习惯大一统，本来就习惯各州州权大，但是再怎么州权大，那旗子你不能打呀，这个就有点劣势。你说这面国旗，本来大家从小教育说，哦，这面国旗飘扬着，啊，占领了西部，打败了墨西哥，哦，星条旗高高飘扬，唱着那国歌，结果突然南方展出一面人家没见过的旗子，叫血痕旗，这个首先合法性上是有折扣的，所以南方拼命的祭出叫捍卫宪法自由，自由先于所有这些国家呀，什么政府啊，但是在这合法性上实际上是吃了很大的亏。啊，包括在国际上，那你是不是自己再去派大使跟人聊去啊？啊，太平天国也是啊，中国是太习惯大一统，啊，虽然你可以说那是葫芦，但是大家不是已经都习惯了吗？咱们讲这个南明的时候，过了没几十年，穿着明朝衣服来的朝鲜使节，那中国人民都不认识了。北京老百姓说你唱戏的吧，都忘了你故国衣冠，当年你还冲他垂过泪，大家觉得这就是我们合法的政府啊，这是一个重要的宣传的，它可以堂堂正正的宣传。而你得找各种各样的偏锋去宣传，这个是一个共同的弱点啊，失败的重要原因。第二个一个重要的就是说，对于一个整个国家来说，不是处处都在打仗，所以它还能发展经济，它还能干很多别的事儿。但是对于南方的南军以及太平天国，你占领的土地都在打仗啊，所以你只能被迫记起先军政治，就一切以打仗为先。啊，这个先军政治在经济上、在政治上、在所有的变革上就来不及，啊，所以我们后来的革命实际上是大量的吸取着教训，就先有根据地，根据地外面打仗，里面我们就要开始土改啊，用豆子投票。你看，我们真的在实行这些东西啊，我们在政治改革，我们在给你看到更好的未来，等等等等，啊，所以先军政治是注定要失败的啊，因为人民在先军政治中间能感受到就是我哪天去死。而没有感受到你的政治改革、你的经济改革带来的任何的东西，啊，所以南军啊，整个美国南方没有进行任何政治改革，而北方是不停的发表改革。大家知道，刚开始打仗的时候，林肯也不想解放黑奴啊，但是打着打着，到1863年了，林肯一看这不行了呀，必须得改革，于是开始改革。先是解放黑奴吧，然后又到西部去一人一块土地吧，等等等等这种改革，啊，第三个是军事战略上的。这俩失败在军事战略上特别的像，就是北方都采取了大包抄的方式，啊，而南方变成多线作战。南方其实在主战场一直在打胜仗，就 Robert Lee 将军指挥的南军主力一直在华盛顿很近的地方不停地击败北军，啊，北军在主战场打败仗没关系，为什么没关系呢？因为北军由格兰特跟 Sherman 这个屠夫谢尔曼率领一支北军，其实不是北军主力，但是绕过了整个的主战场，大家看主战场在东边呢，在这地方东北，然后沿密西西比河南下，直插南军背后，而且一路烧杀强烈，就到了那儿就给你烧光，摧毁你南方所有的经济基础以及民心士气，最后一直打到海口，然后再转向东，从整个南军的背后一直打到亚特兰大，再打到海边，啊，就叫向大海进军。
大家看这地图，在最南边叫大海进军，整个南军东北方的主力最后被迫多线作战，腹背受敌。那最后在整个军事战略上失败了。南方因为这个军事战略被彻底打烂，南方恢复花了很多年。太平天国也一样，太平天国始终没有建立起强大的根据地，就是在整个的军事战略上出现了严重的问题。这个严重问题从一开始其实就有，在永安的时候，黄洪权得一个谋士，这谋士特别像诸葛亮，就给他挂起地图来说，应该先打破潼关，北上长安，占领长安，东下统一。给你看秦是怎么统一的隋是怎么统一的，唐是怎么统一的。黄洪权本来是听他的下定决心说好，我们一路北上，打下武汉，打破潼关，占领长安。太平军是先打下武汉的后来丧失了，才有咱们只讲的这个第二次打武汉。打下武汉以后，哥几个一看说，富庶之地敌人空虚，那得了，也别按照既定方针走了，也别去潼关了，什么西安了，就直接顺流东下打下芜湖、安庆、南京。结果大家立刻战略调整，就冲那儿去了。当时是占很大优势，当时军威壮盛，数十万大军，老将们个个身经百战，这么强大的军队，当时你任何战略方向都能实现于是就顺流东下，确实也很顺利。这给大家讲个小故事太平军一路见着庙就烧，这个佛教儒释道一律烧掉这个当时洪秀全最开始传教的时候，就是偷偷摸摸的带着红人干砸过俩孔子像，然后就被官府抓起来了，说你竟敢砸孔子像，你不是念秀才的吗？你不是学45经吗？说我们不是，我们听信耶和华一路砸。于是太平军所到之处，和尚全跑了。然后到南京呢，南京人民感同身受说你看你这么倒霉，太平军把你庙也烧了，见着秃驴就杀，然后就是接受了好几千秃驴，就到南京城来避难结果进攻南京，太平军在战场上积累了很多兵不厌诈的经验，说你看和尚们这个都被我们杀了，所以他们跑南京。于是太平军自己化妆成和尚跑南京城里去了，然后被收容于是和尚们打开城门，南京打下来了。打下南京应该立即定下一个战略，叫全力北伐还是经营江浙。其实这两个只要是努力做，两个都可以做到经营江浙，推行你的经济改革、政治改革，哪怕你传教呢，你在江浙也可以干要么你就全力北伐，那就朱元璋嘛，不管3721，全力北伐。结果在这儿又产生了分歧，就是有说呀应该北伐有说应该东下去打杭州有说应该这个继续经营两湖。于是最后就分兵分兵经营江浙两湖。你看太平军数十万精兵强将，最后分了2-3万人王都没有一个呀，俩丞相。丞相不是那个咱们习惯性的说有一宰相丞相在太平天国是一级官职在王之下有丞相，丞相有好多个。你北伐大业，即使不是东王御驾亲征至少得石达开、韦昌辉这种在王的带领下去北伐，没有，王们各自经营各自地盘，然后派了一个叫林凤祥，一个叫李开芳，这俩人也还行，但是这俩人已经是第3级，而且也没有援军去，这俩还真挺能打，就可见当时多么摧枯拉朽。大家想想看，北伐再坚持一小会儿，英法联军就大沽口已经登陆了。你想这个战略，首先是对国际形势没有判断，如果当时判断出来英法联军要干你，那全力北伐是一定能成的到了那儿，英法联军说把我赔款给我，那太平军也在这儿了，咱俩就签协议，我就不跟你签协议了，您就热河，您就回家好了。清朝是每一次到这时候就老想着回家，就是他也不会坚定的跟你战斗到底的就像这个辛亥革命一革命，大家就赶紧就一退位肃亲王就是这个川岛丰子他爸赦免了汪精卫，这个已经算是清里头很有那种中华民族概念，然后很现代人，最后也写了一句诗就走了，回大连了，其实叫幽燕飞故国，长啸返辽东。哥们儿回去了，你在这么好的形势下，你不全力北伐，最后2支偏师，然后北伐的时候又赶上天寒地冻，两广来的老兵又受不了，然后绝城待援的时候，人又拿冰水灌你这就不讲细节了各种可笑。就2支偏师失败了失败了以后，你还是能继续经营江南，但是时间又不行了。曾左湖里又起来，湘军从湖南起来，就在你腋下；淮军从安徽起来，在你右腋下。你左右腋下突然出现2支完全不是官军，而且比八旗兵能打10000倍的2支强悍的军队，高举意识形态大旗，高举反对你们这些洋教，反对你们这些砸孔庙的这些欺师灭祖的人，导致什么呢？
被大包抄。大家看太平天国最后连自己根据地两广都没了，南方的这个江西也丧失了，浙江也丧失了，杭州也丧失，最后在南方被大包抄，只能突围抢粮，太像罗伯特里了。所以这个失败很像的这几个原因。当然还有一个重要原因是经济原因，美国南方跟太平天国始终没有想出一套经济的方法。清朝当然也捉襟见肘啊，美国北方也捉襟见肘，但是美国北方讲出一什么呢？这就是中央政府有好处啊，中央政府有税收啊，中央政府有基本的东西。最后林肯发行了4亿5千万 greenback， 是没有跟基因储备挂钩的啊，那是中央政府没办法为了打仗。但是至少我中央政府开始发行美元了，这在经济上是给你致命一击。而你只能干什么呢？你只能拿着原来各州发行的美元去靠卖棉花，棉花只要港口给你一封锁啊，舰队一封锁你马上就通货膨胀，那你就经济崩溃，那你只能是这样了，啊，只能最后靠意识形态、靠信仰让南军坚持战斗。人可以坚持战斗，枪得有子弹呐，那最后南方经济上完全支撑不住，啊，太平天国也是，太平天国就没有形成一套根据地式的做法，主要还是学李自成，靠抢。啊，但是太平天国说不抢穷人，我抢富人，那也是抢啊。李自成也说我不抢穷人，抢富人啊。李自成闯王来了不纳粮啊，你不纳粮我怎么办呢？你不纳粮我就抢富人，你不纳粮我没税收，那就整个经济政策失败，而且是大家轮流抢，把整个最富出的江南地区抢的是一塌糊涂。再给大家讲个小故事，太平天2次占领杭州，第一次占领杭州说咱们围魏救赵，先直趋杭州，占领杭州，然后逼江南大营出兵回援。在回援路上立即放弃杭州，全军各路回师击破江南大营，啊，这一仗打的是非常漂亮的，啊，于是长驱杭州，占领杭州，杭州毫无防备，杭州那时候是最富庶的地方，当时杭州男女都穿绫罗绸缎，春夏秋冬穿不同的衣服，富庶极了地方。结果太平军咣一占领，总督们自杀，巡抚们自杀什么这那，然后紧接着太平军回师击破江南大营的时候，发生了什么事呢？驻防杭州的八旗军打仗的时候龟缩起来了，然后太平军一撤，八旗军一看说，哦，这个太平军一走，这个富人先跑了不少，那咱抢吧。八旗军先开始劫掠杭州，太平军打破江南以后正式经营江浙，然后李自成率军又占领了杭州。太平军再占领杭州的时候，八旗军叫这个每个士兵啊分这个3两炸药，然后每个军官家里2桶炸药。八旗军那军垒一破，然后全军自杀，反正也活不了。当时杭州人民已经是恨八旗军恨到街上见到旗人自己就杀。八旗军劫掠，你回来，你如果把财产发还给百姓，你是多么好的机会啊！结果不，你继续去抢，把富户都抓起来，每个人上吊在那儿，把辫子拴在脚上，这样倒着吊起来，吊在梁上，就告诉我银行卡密码。你就今天说密码，我取不出钱来，今天你就一直吊着吧，基本就以这个方式劫掠富户，那你跟他也没什么区别，那我们也别支持你了，啊，所以太平军始终没有祭出这个一套经济政策，而清朝祭出了一套相当有效的经济政策。第一就叫办团练自己收税，啊，我也甭拨给你什么预算了，什么这那的。所以曾国藩他们以保家卫民的方式，就说我们团练保护你富户，我秋毫无犯，我只杀长毛，我只杀发贼。发贼就是因为不留辫子留长发嘛，就是全是摇滚乐。团练就是这么起来的。那老百姓说，那我参军，那为了保护乡里，保护我们家的孔家庙，保护我们的传统，保护我们的文明，那我第一我交税，都不叫交税，叫众筹，实际上相当于叫我众筹。我参军啊，我跟你一起保家卫国，这一套东西非常有效，啊，再有一套东西呢也巧了，这边发行了美元，这边发行了票号，这个事儿很有意思。山西票号啊，在这个太平天国大闹之前是没有形成一个全国性的真正的产业，啊，基本上只在山西商人啊，山西商人出去啊，说我别背这么多银子走了啊，回老家也是，我这过年回家哇，身上背着好几百两银子，也不很安全呀。啊，布个镖局的很贵的呀，于是说山西商人 OK， 你把银子存在我这儿，我给你开个银票，然后你拿着这银票到我这个在北京也好，在上海也好的分号去，然后你再兑银子。一开始只在山西商人中间，没有形成大气候，啊，结果太平天国一来，漕运截断，这漕运一截断，南方是税收最多的地区，中央政府被逼无奈，说那税收怎么上来呢？说说他们不是有票号吗？说咱就让他们把那税收的银子存到票号去，不就完了吗？
然后他们反正钱多，几百万两银子存到票号去，然后拿这个银票到北京来，从他们家票号提了银子，那不就是税收就到了北京吗？于是中国这个票号，美国的美元都是在这两次大内战中间产生的一个经济革命性的东西。那票号因此瞬间就成为中国最最富有。大家想想看，不是10两8两啊，是100万两、1000万两的银子存到你的票号里。然后您提您那手续费啊，您提您那点小利息等等等等，结果最后一算说，即使没了太平军，我也愿意用这套手续啊。为什么呀？这套手续比漕运的消耗要少得多得多得多。漕运大家知道，之前咱们讲过有多腐败，漕运是一个总督叫漕运总督，率领漕运的兵，征发漕运的民力。然后漕运还有火耗，这还有人吃马喂，最后这税收到了北京，好，这光火耗带人吃马喂已经打了好多折，就用这票号吧。那个时候人还真的很有信誉，有信誉到什么程度？我后来都很吃惊。这个山西票号最鼎盛时期负责中国税收转运，过手大概4亿到5亿两那是多少钱？我没有仔细看过那些资料研究票号历史的人说，他们看了这个所有的当时票号的几十年的所有的材料6、7万1两过去没有出现1两差错，也没有出现投诉等等等等，而且没有这么复杂的合同。现在去银行办个信用卡给你签这么厚一合同，你干点什么理财什么这那签这么厚一合同，票没那么多合同，就你把银子存这儿，给你开张纸，你到那儿去取去，我就一定给你这银子。那你说咱这是进步了还是退步了呢？总而言之在经济上南方都失败了这个中央政府代表的北方都胜利了。而且太平天国在自己最富庶的那些占领区，从两广到两湖到整个华东长江中下游，不但没能成就自己，而且还成就了俩别的城市太平天国直接成就了香港跟上海的繁荣香港跟上海说心里话，如果让自己那么一点一点发展起来，且没有当时那速度，那速度最快的是什么时候呢？太平天国现在两广一闹到处杀人越货等等等等，结果把两广的富人逼到香港去了。大家说香港安全，香港是英国殖民地，结果有钱人带着家务事带着细软全跑香港去，一下把香港的经济冲起来了，然后自己没捞着。紧接着在华东地区，江浙最富裕地区杀呀打呀弄结果江浙地区最富裕的地主全跑上海去了。所以太平天国在这么富裕的地区，不但自己没捞着，还把香港跟上海俩大殖民地给活活的给帮起来了，帮了西方人太多太多。当然了，西方人间接的也就帮了清朝太多太多。所以专门在《清史稿》里还有一个传，当然洋人这个没有单独立传洋人给他们并了一个传，叫《清史稿传222》。不知道为什么这数还挺吉利，是因为这2还是因为干嘛？为了说这节目，还专门把那个《清史稿》又拿出来看了一下，上来是最多字数，花了1000多字写这华尔所以这个咱们说说这几个洋人这不在美国好好打内战，跑中国来打内战，这华尔我不知道为什么翻成华尔其实应该翻成沃德什么之类的，那可能那时候发不出 D 那音来吧。这华尔其实就是美国一个落魄军人、盲流什么之类的人吧，跑到远东来讨生活，所以华尔来了以后，正好太平军逼迫上海，有人叫洋房，不是那个洋房涮肉的洋房是一个上海大买办。上海的这帮人就开始着急了，说怎么办？太平军来了，咱也得防御防御于是这个上海买办出钱给华尔，不但出钱，给出闺女那个时代的女人是真没什么权利，反正爸爸说咱们你去嫁给那华尔吧，这样他能保卫我们上海女儿嫁他了。但是后来这俩人还发生了非常有意思的爱情故事，这真是爱情故事。后来华尔牺牲在战场上，被太平军打死了，这个女的还如何守贞洁这就不讲了我听说有人在写这剧本，不知道有没有人看总而言之，华尔组织洋枪队奋勇作战，然后自己也被打死了。这华尔呢是入了中国籍了入了中国籍的华尔是有据可查的但是看好多写太平天国历写说华尔被任总兵，我看清史稿里没有，222的传里是说他是副将没有看到这个追任总兵。戈登在这传里排在他后面这戈登以后呢，这是个英国人，那又跟美国的这种牛仔不一样，华尔是个美国牛仔戈登是个英国绅士军人戈登当然作战也勇敢那时候打仗跟南北战争一样，也得军官带着往前冲这也得负伤如何如何。戈登有一个很有意思的小细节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清史稿里也有记载，就是大家打苏州的时候苏州的太平天国的王叫谭绍光
啊，这个谭绍光就被他下面的8个大将给出卖了。啊，出卖之前呢，这8位先出来联络，这李鸿章啊和戈登说我们准备出卖谭绍光啊，于是大家就许诺，就是啊，这你献城以后如何封你官，然后如何招安成官军等等等等等等。于是这8位就谋刺了谭绍光，于是苏州就献了城。献城以后，李鸿章就摆了个鸿门宴，啊，说大家都来吧，立了大功了啊，准备受封，然后来吃饭，吃饭直接就刀斧手全宰了。戈登这下不干了，戈登说我们军人是有荣誉的啊，就英国人老有契约精神，说我你这跟人签了约的，你怎么那么没有契约精神？戈登拿着枪追李鸿章，要杀李鸿章，说你这个我实在突破我英国军人绅士底线。然后李鸿章到处跑，戈登下战书要跟李鸿章决斗，李鸿章都乐了。李鸿章上书给中央说，这孙子还要跟我决斗，他太不了解我们中华民族了啊！但是我了解洋人，洋人就是什么样的啊？就是贪婪，流氓假仗义，然后各种的装，然后只要符合他装就行了啊！如何抚洋人？李鸿章他自认为很懂洋人啊。那个时候李鸿章还只是江苏巡抚啊。那后来曾国藩去了以后，李鸿章一路上去变成真正最懂洋人的一个人啊！李鸿章懂洋人到什么地步呢？格兰特卸任以后来了一趟中国，也是第一个访问中国的美国前总统。然后李鸿章啊，当时是总理各国事务衙门大臣啊，当然李鸿章来接待格兰特啊，李鸿章坐下来就跟格兰特说了一句话，说你我2位是平定了世界上最大的2场叛乱的2位统帅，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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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格兰特也知道，哈哈哈哈哈，两人一通笑。他又说了一句更可笑的话，他说，而且我和你的大对手姓一个姓，哈哈哈哈哈哈，因为那叫罗伯特李，他叫李鸿章。他还知道那后边那李是姓儿。其实呢，李鸿章真不是那大统帅，大统帅是曾国藩，李鸿章是曾左李胡或者曾胡左李，这经常排第4位。当时的画什么，李鸿章得坐这偏座上，但李鸿章就你我2位都是大统帅，如何啊，以致李鸿章后来去访问这个美国的时候，李鸿章访问欧美那是万人空巷，那是第一次有中国的最高级别的官员来，政府首脑来，于是到哪个国家都接待啊等等啊。这个186年咱们还是要往下讲的啊，其中讲到几位大首相，包括俾斯麦，包括李鸿章等等等等，包括俄国的、英国的这几位大首相。大家怎么描述李鸿章抽烟，这个嘴不动脸不动，然后一堆仆人怎么给他抽烟，特别有意思，西方报纸记载的。李鸿章到了纽约，几十万人去迎接他，然后他专门提出来说，我要去我的老朋友格兰特的墓地去看一看。然后李鸿章站在格兰特的墓前后边无数人跟着围观，最后还说了一句，永别了老朋友。李鸿章坚持认为自己跟格兰特一样其实是非常的不一样格兰特当了美国总统，而且为美国的变革包括正面和负面都起了很大作用。正面他真正给了黑人选举权，负面他是贪腐的总统，然后因为他美国开始立法反贪腐等等等等李鸿章到最后还是清朝的面前的一个奴才，他还没有像格兰特一样真正的成为这国家的总统。戈登后来回国以后又去埃及在苏丹镇压苏丹起义的时候被打死了清史稿里也不知道是写错了还是那会儿他认为苏丹就是埃及。左元之还专门写说后来这戈登如何回国，然后提兵到埃及平叛，然后在埃及这阵亡如何。这里边戈登就已经是总兵衔了，戈登最后还被追认提督。其实华尔做的贡献我觉得更大一点，但是说明中国对洋人越来越倚重。这华尔来的时候给他一副将，戈登来的时候不但挂总兵衔，而且最后还是提督衔提督已经是省军区司令了，军衔最高的在这个传222里。咱们之前提过这赫德李泰国，咱们说这王八蛋这传里没有。主编清史稿这位赵尔巽是看不上这个李泰国，我原来看过好多赫德资料，我没有看到他这官衔，一直我认为他这官衔就是海关总税务司而已。这回我一看这清史稿这传222，我傻了。这赫德是什么官衔？是太子少保，尚书衔3代一品，就不但自己是一品，3代都是一品。这个在中国汉人大臣里都不是很多的就差赫德死了给追认这个贺文忠公或者贺文襄公，就到这程度了。你看这一个传前后的排列，你就会觉得特别有意思，就是他对洋人的这个态度居然是从最需要洋人的时候
为你卖了命死在中国的也只是个副将，然后就是总兵提督，最后帮你收税的赫德居然是这个血，可见那时候中国急转直下，依靠洋人，而且依靠汉人啊。这个要说这2场震撼世界大内战啊，马克思开始还写文章，马克思靠写专栏文章挣点小钱嘛。开始写文章是盛赞太平天国的，觉得太平天国如何先进啊，打破腐朽的这个清朝如何啊。等到这帮传教士在天津活不下去了，罗孝全最后逃回上海，大骂太平天国邪教，然后红人干怎么背叛上帝啊，亲手在我面前斩了我的仆人如何。等这些消息传到那儿，马克思又写了一篇文章，痛骂太平天国，说太平天国腐朽、落后、肮脏。总而言之，马克思再先进，他也是西方白人大老爷，啊，对东方的事永远采取这种高高在上，我是 judge， 我要来 judge 你那个态度。但是这2场内战非常非常大的程度，根本性的改变了这2个大国。美国的改变是极为明显，因为实际上大家今天说美国三权分立，这个总统带领的政府啊，议会立法，然后司法。实际上在南北战争之前，美国不是这种三权分立。那时候美国应该是这样的三权，就是州权、议会和司法。因为美国总统在南北战争之前权力很小，中央政府几乎没什么权力，印钞票也不行，军队也没有，军队就打仗的时候集中起来打个墨西哥等等，各州的权力之大，在南北战争之前，美元如果能叫美元的话，是各州发行的。如果这时候你能收集点当年那钱，还挺值钱。所以议会里是议会在吵架，然后实际上的行政是各州是那个行政权。所以南北战争彻底的改变了这个。南北战争之后，总统的权力越来越大，就是联邦政府的权力越来越大。那之后才形成了今天的美国的三权分立。南北战争之后的南北大和解，极大的凝聚了美国的民族精神。当时投降的时候，李将军提的条件就是说不交剑不交枪。格兰特自己就说：“你是我校长啊，南军所有将领不交剑不交枪，不下马。”大家看那个著名的油画啊，李将军骑在马上。而且列宁提出所有南军的马匹让他们带回家去，因为这不能算战利品，因为这是人家自己回家还要生活，当时也同意了，惩罚也只惩罚了说剥夺你的公民权，剥夺了李将军，剥夺了这戴维斯就是那个南方的总统几个人的公民权，可是剥夺了公民权，李将军依然那塑像在国会大厦里立着，因为弗吉尼亚州说这就是我们州的英雄，就要立在这里。戴维斯也依然是被南方人民热爱也依然有他的地位。那血痕旗大概去年才降下来所以南北大和解不惩罚战犯不惩罚南方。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整个美国的民族精神融合起来，成为一个真正的，原来是一个分崩离析的，各个州觉得我是南卡人，我是弗吉尼亚人，跟你有什么关系？到那个时候才真正有了说我是美国人。所以整个美国因为南北战争产生了巨大的改变紧接着就是美国的镀金时代来了，就是经济蓬勃发展华尔街冲天牛气，然后南北战争之后4年，东西大铁路贯通了，然后整个美国以极快的速度追上英国，成为世界第一。中国也是，整个太平天国这场南方叛军彻底改变了中国从那之后，曾左李胡上台了，中国彻底从由愚昧的满人的统治变成了由这一帮汉族精英大臣统治，以及洋人来一起参与，变成了洋务运动，变成了戊戌变法，变成了清末新政变成了铁路，变成了电话，变成了轮船，变成了工厂，变成了报纸，变成了杂志变成了整个国家以极快的速度向前发展。64年、65年，太平天国也失败了，是美国南方也失败了。但是两国起点是很不一样，美国起点就很高，那个时候，所以战争上也是洋枪洋炮。但是那之后到比如说1910几年，美国超越英国成为世界第一的时候其实按美国统计，工业在1900年前后已经超过英国。咱们就说这30多年吧，其实中国的发展也不慢，虽然出现过各种各样屈辱国家还是在迅速的向前发展。如果没有太平天国，那满人的政权还不知道在那儿愚昧着、摇摇欲坠着还要有多久太平天国彻底打烂了这一切。所以虽然太平天国自己没成功，不过他要成功了，说实在中国也够倒霉的，是弄一个怪基督教国家。所以我觉得这条国运之路走的还算可以，就是由这么一个像邪教似的东西把打烂，然后汉人这些精英上台代替了满族，然后继续汉人精英出洋留学，产生了汉人新的一代精英，然后迅速把这个国家向前走也是清朝的掘墓人吧。
一个有趣的思考是，我们来看一看美国南北方和中国南北方的宣传。按今天的左右派价值观来分，我觉得很有意思。就是在美国，实际上北方秉持的是左派价值观，就是要解放啊，这是要消灭你们这些传统的呀，你们这些落后的呀这些东西啊。南方秉持的是右派价值观，就捍卫我们的传统，捍卫我们最基本的那些东西啊，上帝赋予我们的那些东西。所以南北战争是左派价值观战胜了右派价值观。而中国的这南北战争，这太平天国正好反过来，太平天国始终寄出的这一套东西都是革命性的东西，不论是最开始说从上帝开始上帝面前人人平等到后来的资政新篇也好实际上寄出的是一套左派价值观说实在的还比较符合西方当时1848年以后的价值观。咱不说北方了，以曾国藩为首的这一套是纯的右派价值观，是纯的保守的四书五经的孔孟之道的右派价值观结果在这个中国是右派价值观战胜了左派价值观最终什么战胜了呢？其实最终还是咱们说的经济实力等等但是看这些东西，我觉得还是能看出当时的世界有意思的地方，包括地域观念和大一统观念战争中两边都祭出地域观念我说你俘虏，你说我越匪。美国也是，南方管北方叫 Yankee 北方管南方叫 Rebel， 就是你的叛徒，你是反叛者等等。结果最后这两个结局很有意思，中国是大一统观念完全战胜了所有地域观念，什么你是越匪我是俘虏，反正最后我们要大一统，我们要统一，我们这国家这民族就是秉持这观念。美国虽然是实际上确实是大一统了，但是还是分裂成这个地域，很有意思。说美国始终还是没有一个那种大一统观念，中国还是始终以大一统观念为最基本的排第一的 priority 的观念。因为太平天国时期西方有大量的报道咱们一会儿会给大家看大量的西方报纸。说实在，西方报纸一直在追踪报道太平天国，是第一次西方这么热切的报道中国事儿。那鸦片战争第一次第二次都没那么热切的报道，说实在的这个观念还不一样。欧洲的观念，因为欧洲工人阶级革命什么什么之类，开始认为你是革命的后来认为你是邪恶的。美国的报纸特别逗，美国认为太平天国战争是个种族战争，相当于这个白人统治黑人，满族统治下的汉人的一个种族战争世界各地对这个战争的追踪报道，大家看看也是非常有意思。